干嘛呀？哟，干嘛呀？干嘛？呀，又是按摩又是撒娇，你想干嘛？直接说。我就说嘛，想吃火腿肠啊！好，给你吃。哦，对。嘘，做人呢，一定要低调，做狗也是，知道吧？干嘛？我看一下。牛逼！哎，跳上来干嘛？下去！我靠！牛逼坏了啊！不得了，不得了！是哪只小狗又在干坏事了？又乱咬毛巾是吧？就咬了，怎么了？别说话，耶，他还敢顶嘴是吧？别动手。俺又不让打，我就打他。我不疼不疼。打你，你信不信？我呸！打死我也不服你！哼！原谅他吧。你不用劝他，谅他也不敢再打。你以为我不敢打是吧？吼！手下留情。有种你把我打死！来看谁厉害！有人。自己找。整天为你累死累活，你却在这里睡大觉。自己找。哼！爱谁谁！自己找。哼！吓唬谁呀？还这么拽是吧？我就拽了，我就拽了，怎么啦？叼着钱一声，又想出去啊？不让去！你的脚都还没恢复啊，不让出去！哼！为你好，你还不高兴了是吧？啊，该用药啦！转过来。哦，让我检查一下，好点了没有啊？平时没有太注意啊，咱们大小姐的脚出问题了，搬开脚掌红红的。用上这个虫子康喷剂以后，现在已经慢慢恢复了。最早发现它老是啃脚掌，而且还有点肿。咱们狗狗脚掌里面是最潮湿的，容易真菌感染。如果你家狗狗也频繁舔脚掌，那赶快给它用。每天吃饭都不高兴，有人。有什么不高兴的吗？嫌小了，别生气了。行，换到的。这个。这回没有。贴，抱，要跳蚤。胖子，有人。别生气了，把你吃饭的家伙拿过来。哦，好，给你吃。我忘不忘？250。没有骂你，拿去吧。这家伙又饿了啊！
要吃饭了啊！打开打开，不要让我自己动手。鲜粮作家新出的鲜肉果酥狗粮，哟，这冻干还是独立包装的。完了完了，实在受不了。我是公主，别让他们看见我的口水哦。我靠，你这口水啊！快吃吧。这款狗粮的配料还是比较丰富的啊，不仅有鲜肉，还添加了果酥，营养比较全面。狗子一口能吃到30种食材呢，适口性很好。你看我家狗狗嘎嘎炫，老品牌了，吃着也放心。我都被你吃穷了还吃？没有。非要吃一点是吧？我还叹气呢，你还叹气？让一个位置给我坐下呗。胖子，你让一下，你占这么一个大位置。让我坐下。你让不让？哦。他不让我坐啊。小宝贝儿。小宝贝儿。还在生气啊？别生气了嘛，好不好？生气容易老哦。滚！哼！哦。啊！哇，这小手表羡慕了。我看一下几点了？哟，还不给看是吧？看一下几点了这？嘘，白妹，你的看一下几点了？哦，对嘛，还是班妹善良，不像有些狗抠抠搜搜。我要是有啊，我也不给你看。谁稀罕看你的？我要看班妹的啊！班妹，爷，你这只狗怎么？What？ 开饭了啊！上菜。你这发霉狗，吃饭最积极。你这2天是不是吃坏肚子了？放屁胖臭！小七，给他搞点益生菌调理一下。哦，我家这斑点狗啊，肠胃特别弱，日常拉稀呕吐。咱家这个家庭啊，可不允许生病啊。用这个。对，还好咱们有益生菌去调理肠胃。
养宠家庭啊，一定要提前准备上这个益生菌。狗狗拉稀、呕吐、软便时，就给它来一包，可以很好的呵护它的肠胃，可以拌在狗粮里或者给它冲水喝。小宠家的这个肠胃宝老牌子了，里面含有高活益生菌，能很好的维持肚里菌群的平衡，还能提高营养的吸收。起床了。吃饭了。走，出去玩。出去玩呀。骗你的，不去了。拉不拉出？滚！有人，不是猪是什么？不神经病吧你！不是猪是什么啊？不信我镜子给你照一下，你看，那么胖不是猪是什么？长得肥的都叫猪，知道吧？耶，脚也不擦干净就上来了啊！车脏了你洗啊？对嘛，用这个把脚擦干净。养猫养狗的可以买这个宠物专用丝巾，因为实在太需要了。流完狗要擦脚、擦屁屁、擦油腻腻的耳朵，全身上下都可以用。一包有80抽，非常耐用，猫狗都可以拍哦。几点了，妹妹？拿开，收回去，我的才好看。好看都好看，行了吧？你的不好看，收回去。劝你别太霸道了。我的好看，你的不好看。你的好看锤子，你让主人自己欣赏。看我的，看我的。很多粉丝都在讨论啊，这两只狗哪只狗聪明一点，哪只狗能听懂人话啊？咱们来测试一下啊。你先啊，胖子，抱抱，要跳蚤。小胖子，哼，爱狼腿。到你了，你会啥呀？啊？小瘦子，只会这招啊？贴贴，抱抱。抱抱，妹妹，贴贴抱。天气冷了就不要坐沙发了，多难洗啊！啰里啰嗦的，我离你远一点行了吧？那你也不能坐，自己睡狗窝去。睡就睡，谁稀罕你的沙发？瞧好啦，睁大你的狗眼瞧好了啊！我这个不比你破沙发舒服啊！哼！呀，羡慕了，狗都有房子了啊！哟，大号被班妹占了，难怪啊！你也要吃啊？没有啊？我决定我们家裁员了，养不起了，只能留一只。你们自己商量一下，看养谁，把其中一只卖了。到底卖谁？
养生好处多一点嘛。有人。对，我家这个大胖子最可爱。哈，养你养你。班妹也挺乖的，虽然什么都不会。哦，班妹腿受伤了，没人要她，那怎么办？明亮一狗，你给我出来解释一下，这款狗粮怎么全是肉粉做的？上次就是受邀评测狗粮啊，你们给我们寄了1袋狗粮，咱家2只狗吃完以后，效果还算可以。咦，你这口水，口感不错，感觉酥酥脆脆啊。本来我们也没想到会出第2期视频来介绍这款狗粮。一开始我对这款狗粮的印象其实并不好，那当时给我们寄的第1袋狗粮，包装袋是破的，有个洞。我也相信啊，很多毛孩子家长和我一样，对这个狗粮这个包装袋很敏感啊，这个关乎到咱们狗狗的安全，对吧？咱们物流上啊，可能也有一些意外这些啊，这个可以理解啊。其次呢，就是这个包装袋上的这个人物啊，咱们还有粉丝评论说啊，第一次看到这个狗粮包装袋上是一个人的头，正常的话都是狗头。其实呢，这是咱对一款陌生的狗粮的第一印象啊。我比较在乎的就是它这个配料表上标的都是肉粉做的啊。这个肉粉的话，咱看一下明亮怎么说啊。但是我们的肉粉质量非常高，胃蛋白酶的消耗率能达到97%，比那些鲜肉一点都不差。其实美化产品都是每个商家都能做得到的啊，关键是狗粮买回来，咱们狗狗吃了以后一切正常，便便成型，毛发没有乱糟糟的，而且吃完不断长肉肉啊，吃口气也好，它嘎嘎炫，这些都是我家公主和班妹吃完1袋的真实效果。目前这1袋快吃完了啊，没啥问题，效果好，咱们就推荐，咱们以后还会接着让他们俩吃啊，咱们要观察一下这个持续的效果啊。这款狗粮挺实在的，没有去美化配料表啊，没有噱头，每期这个检测报告咱们都可以用手机去2维码去扫，在华测官网都可以查询到。好了，挺不错的啊，祝咱们明亮一狗越做越好，也祝咱们各位铲屎官的毛孩子身体健康，谢谢。哎呀，都热成狗了呀！抱一个呗，啊，抱一个。啊屁！抱一个，抱一个嘛。嗯？哦。啊？狗怕冷吗？像我身后这只啊，皮糙肉厚，肯定不怕冷。像这只毛短，天气一降温啊，就被冻成狗了。凌晨半夜起床，我就发现发霉狗一直在发抖。我上前查看呀，才发现它是怕冷。最主要呀，我给它准备的有很暖和的狗窝，居然让这个不怕冷的胖子霸占了1晚上啊！出来！你这头肥猪，你自己的狗窝你不睡啊？你非得要睡人家的啊？自己哄哄吧！啊，你这样对你的姐妹是吧？哼，自己哄。啊，人家都不想理你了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哦。那么胖了，少吃点了啊！来，够不够？哼！长那么胖，不给吃还不高兴。
换大盆。哦，先坐下啊。你看你的口水哟，吃吧。这家伙吃饭就跑出来了。正在吃这款狗粮的啊，赶快囤货了！现在正在做活动。我家2只狗一直都在吃的这款狗粮啊，吃得挺好的。小的，你可仔细瞧好了。有人，我都带不起啊！你以为你的是好货呀？小的，我呸！不识货。还不信？不稀罕。哼！分明就是嫉妒我，羡慕死你！哼！一天到晚跟人学，有人，我给你镜子照一下，你是只狗啊！看清楚了。才不是！不是狗是猪啊！你才是猪！死猪！穷鬼千万不要养这种大狗，他喵的太难吹了，每次去宠物店洗都要100-200吧，不如自己买个这种吹水机，打开触控开关，旋转调节风速，打开热风调节合适温度，风力真的超大，而且不烫，直接吹到皮肤里，不用20分钟就吹干的差不多了。配的有多种吹头，每个位置都能轻松吹到，还可以拉顺狗毛，噪音不大，狗狗也不抗拒，吹干又变成香香小狗了。我没给你饭吃啊！啊，给了吗？有人，我自己都还没吃。关我屁事！烦死了！想说你能别下去。地这么脏，你不知道扫一下呀？啊，一天勤快点不行吗？这个家我是主人，知道吧？耶，他还这么拽！咦，你再给我敲两句，打到你的腿！你再欺负他呀又。哦，他不听话。报复你，妈报复你，你这个死猪，想拿我家狗背。你搞它干嘛？你搞你刚才为什么没那么凶啊？哦，有人吃药了是吧？开饭了啊！白妹呢，正常用这个碗啊。胖子换这个碗吃。都叫你减肥呢，少吃点。去你丫的！哎，啥意思呀？又把大盆搬出来了。哦，有人，几点了吧？看一下怎么了？看一下怎么了吧？哦，那我看班妹的，不给看的话。我看他的也不行啊。
不去就不去，你自己去。哼！你就只会吵架是吧？你才是250。有人，就不带你去。你不是有位置吗？你非得挤我。想说你能别加进去？你笑什么？假的。不信啊？哟呵，笑不出来了吧？啊？不稀罕。谁家小狗不做驱虫啊？啊？不驱虫去做流浪狗。自己在家给狗狗做驱虫，一定要选对驱虫剂。推荐我们七公主经常用的老牌子，外驱按照体重用量滴在狗狗舔舐不到的地方，能驱除体表的跳蚤和虱子、蜱虫以及虫卵。操作简单，自己就能动手。现在买外驱送内驱，内驱也是按照体重用量驱除体内的绦虫、钩虫、蛔虫、线虫。养猫养狗家庭建议都备上，安全放心，效果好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帅哥？哟，丑鬼！你看你胖，胖的连这个项圈都看不到了。哼，啰嗦，还不服气？哪里胖了呀？你不信啊？你叫大家看一下。你啰嗦了，这屁全是肉。肉多就肉多，我很骄傲，怎么了？嗯。有人，好，滚犊子！有没有搞错？牛啊，像蛆一样，狗都比你跳得好。关你屁事啊！那你别在我面前跳啊！我就喜欢跳。滚犊子吧！还跳是吧？有人，走开呀！咦呦，受不了了！降温好了，给大宝贝们安排狗窝。来，大妹的。哦，啊，胖子，你脂肪那么厚，那你就不用了，好吧？凭什么呀？我呸！行，有的，来你的。你欺负我！骗你的，来。哦，这还差不多。哦。哦。用这个，啥好吃的呀？裹那么紧，我还以为啥好吃的呢。你以为是吃的？用袜子。哼，啥也不是。哼，浪费表情。有人就不知道买些吃的吗？没有吃的了，袜子了。
我呸！气死狗了！干嘛呀？哦。